你在干嘛？苏总监该不会认为如此重要的地方，我一点防备都没有吧？密码肯定是试不对了，得拿到李嘉昌的指纹才行。消息真是可靠，苏怡7年前才搬去了日本，和穆晓消失的时间点完全吻合。他为什么要隐瞒？为什么要选择在这个节点透露给我？人在明秀，叫来确认一下不就完了？这酒看着可不便宜呢。 度数也高呢，苏总监可要悠着点哦。如果爱一个人没有得到回应，你能坚持多久？我想我会是一生吧。哎，李总，您对我的服务满意啊？不满意。 昨晚怎么没回家呀？还不接电话，祥太都问到我这儿来了。那昨晚趁包扎的时候拿到了指纹，原来是这样，任务终于完成了。 不对呀，你不是已经拿到指纹了吗？怎么还待了这么久啊？你们俩下五子棋呢？你不会是把他……哎，我们只是聊得很开心，一时忘记了时间。那除了聊天就没有别的吗？ 别问了，一定还是初恋的感觉，还是熟悉的味道。我不嫉妒，我不嫉妒，这就会让我长成我不会管我男朋友。啊！我错了，我错了。好啦，莹莹，你要记住，你永远是我的第一顺位。那当然。好啦，说正经的，那你接下来准备怎么办啊？ 是完全承认还是死不认账？说实话，其实昨天我能感受到他对穆晓的爱，恍惚间特别熟悉。那就搞清楚，如果能够证明李嘉尚跟当年的事情无关，你也可以问问自己的内心，是否真的喜欢他。 不用顾虑，真正值得你爱的人是不会在意这个的。从医生的专业角度告诉你，这条线缝合得很漂亮，是最勇敢的皇冠，不是谁都可以轻易拥有的。好啦，一大早的就开始给我喝鸡汤。但是在这一切查清楚之前，我们还是不能轻易在一起。 穆晓，这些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
下午3点的会议是吧？嗯，定6杯吧。嗯，你没事？为什么不接电话？我一直在工作，有问题吗？我正在找你。李总有事吗？有事儿吗？你金鱼的记忆啊，只有7秒钟。哦，你说昨晚啊？不过是场游戏罢了，李总这么在乎啊？ 可以，那我告诉你，玩游戏我从来没输过。李总，别激动啊！你看，领带都歪了。玩游戏，我可是挑对手的，你太弱了。我挺强的。 我哪里不行？男人嘛，偶尔发挥不好也很正常。加油！还记得当年你多管闲事的后果吗？ 你知道这样很危险吗？你以前不也是这样吗？京城化学物品大爆炸，你为了采访化工厂厂长，蹲点3天，丰禾房地产资金断裂，携款潜逃，你卧底了整整5天才找到负责人。记者楚墨，记者楚墨，记者楚墨。你现在跟我说这些干什么？你这人的天性就是追求真相，不是游山玩水，更不可能是在办公室里面搭积木。就像当年的车祸意外一样，没有人相信，只有你。现在我想把一切都弄清楚，你和我一起吗？别说的，你好像很了解我似的，人都是会变的。 我现在就是喜欢玩世不恭，我觉得没有问题啊。凭什么让我自己去承担社会公益的重担？我受伤的时候，真相有来帮过我吗？下去吧。 放弃之后，你就好受了吗？你难道一天都没有难受过吗？有些事情不懂。谁先联系对方，谁就输了。那他要是不理我怎么办啊？
你问我啊？这里还有别人吗？不是我说你啊，这光天化日众目睽睽之下，你急哼哼的让人家对你负责，这要是琼瑶女孩估计就嘤嘤嘤的扑倒在你怀里了。人苏一可是战斗花木兰首席，肯定恨不得当场掏大刀把你啪啪啪剁成猪肉馅包饺子了。你说谁是猪啊？大哥，你能不能抓重点啊？你的意思是我应该不理他，不在乎他？嗯，男人的魅力都是在不经意之间释放的。我把我压伤你的秘籍传授给你，保你手到擒。卢丹氏的前世今生，斩女神器。噗噗噗。苏总监，请进。怎么有一股藿香正气水的味道？苏总监，经常让你来送材料，你不会觉得不方便吗？不会啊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怎么，李总不看看吗？我看过了，不满意。明秀当然会尊重李氏的每一条意见，但前提是李总你得提出来呀，不然我们如何去做相应的修改呢？你创意不行。有什么话就说吧，工作的时候带情绪很不专业哦。专业。对了，我还有一句话想对你说。虽然我们有共同的目标，就是把工作做好，但我和你绝不是一路人。我认同。楚总，小景说您找我。楚总，叫我来，自己却不在。苏一姐不去吃饭了，你们先去吧。嗯，好的。姐姐，你还真是锲而不舍啊！我这正在睡觉呢。这都几点了，大哥？行了，我跟你说正事儿。楚墨给了我2014年李牧研究所部分在职员工的通讯记录，就是发生车祸和李牧研究所关闭的那一年。你帮我去查一下，这个名单上有谁可能和我父亲的车祸有关？哼，聊这个我就不困了。成，你发给我。嗯。爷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，楚墨都搞定了。是他自己找回了他自己。洋洋，你看，那是朱月，
站在我父亲边上，应该关系很好。但是我在李氏和现在的李氏研究所都没有看到过他。李牧研究所成立到现在都有20年了吧，人估计早就不在海市了。我要好好记住每一个人的每一张脸，说不定就在大街上碰到了呢，说不定就知道些什么。洋洋，你看这个人好眼熟啊，张明达，就是他。没想到20年前这么年轻，我都认不出来了。哦，大秀上被李家上一刀封喉的那个。哇，他年轻的时候长这样啊。喂，丁航，干活了。嗯。哎，可是我怎么也想不明白，李家上和楚木都认出你来了，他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？据我所知，他进李氏的时候是2003年，那个时候我才7岁。女大18变，那确实相当于是陌生人。这次终于换我躲在暗处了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个女人最先开始搞定楚总拿到大秀，现在又开始勾引李总接手新品推广这个项目，这个人太不简单了吧，倒要看看是哪路神仙。干嘛？进去啊。这次提案明秀先提。我是苏一，想必有些人很好奇我是怎么当上项目负责人的吧。反正不是靠说人闲话，李氏这次的宣传方案我看了，把新品系列中的修复产品拿出来做主打，个人认为还是太保守。我建议主打无痕遮瑕。彩妆用品需求远远少于护肤品，逐步改善远远没有直接变美来得更有吸引力。美早就是一种生产力了，电子产品会利用好看的工艺设计增加销量，奶茶也会精心搭配凸显颜值才能卖得更好。在同等价值的情况下加强外观难道不是更好吗？大家还有没有其他意见？嗯，你师傅跟上前面那辆车。搞什么啊？喂，刺激了刺激了。你给我的5个人名单啊，我全部都找了一遍，根据地址兜兜转转的只能找到4个人，2个移民，1个生病去世，还有一个叫朱月的呢，他竟然进了精神病院，正好跟发生车祸的那段时间吻合。朱月所在的医院不会就叫颐和综合医院吧？你稍等，我查一下吧。还真是，你怎么知道？您好，我想探视一下朱月，请拉出哪个病房？拜托你，我有急事找他，能不能我把我的身份证先给您，您先带我过去啊？
先把表填了再说吧。倪总，有什么事这么着急找我呀？我要面谈。非得现在吗？是，现在立刻马上。那如果我拒绝呢？除非你不在意李氏和明秀的合作。您说对了，我还真不在意。您好，我填完了。嗯。探视时间刚刚过了，明天再来吧。您看您能不能通融一下，我刚来的时候还没到点呢。麻烦您了。李总。进来，门没锁。我就知道，你还是在意的。李总，您真是越来越会玩了。这不是你希望的吗？那你玩够了没有？你玩够了没有？李总要是没有什么要紧事，我就先走了。还有，我希望李总以后有什么事情，尽量工作时间内解决。这里我不方便再来。你耳环落这了。上次来的时候，等着我给你拿。李嘉盛，李嘉盛，李嘉盛，搞什么啊？如果不是我，孟晓也许不会死。我永远无法原谅自己。换耳环而已，李总不必这么隆重。你生日啊？以前的生日都是一个人过，没什么意思。今年的生日，我想跟你一起过。生日快乐！抱歉，今年生日你也只能自己一个人过了。哎，三宝，方便说话吗？他已经走了。怎么已经走了呢？照理说，现在正应该是干柴烈火，你侬我侬
的时候啊。你当个人不好吗？所以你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。我不知道嘛，嗨。那么他为什么走了呀？有事没事，没事挂了。这招放在别人身上都挺灵的。穴位不对啊。时间把岁月追赶一场梦，从此变得行色匆匆，都还在向前走，彼此却没有了肩并着肩的温柔，也不是所有联络都失落，不约而同，言不由衷，只能做彼此的观众，散场的拥抱有始无终，握紧握不放的固执感受都落空，你无心一句话就让情绪全翻涌，少说一点难为的，多一点好受，还爱的就别说出口，只怪我不懂得怎么唱这首情歌，只怪我不懂得怎么祝福你快乐，距离让合照褪了色，心还在炙热，四季变换了，遇见心跳还有几个，只怪我不懂得太爱却失去资格，只怪我不懂得距离像一条银河，在欢愉的列车，你站上了客，却留下。